我的外公哈，就是我叫姥爷，我北方人，我叫姥爷。他呢，就是在8年前，就是跟着我小阿姨一起，我带他们来台湾这个环岛旅行。我的姥爷那个时候已经高龄90岁，我没想到那一个地方是他最向往的。不是说日月潭，不是说垦丁，我没想到是这里。影片开始前记得订阅哦。开饭，今天的3个菜是这个叫什么？孜然鱿鱼吗？反正我放了孜然芝麻，然后不辣的豆瓣酱，然后煎了一个金针菇肉卷。其实这个要是不用那要用气炸锅做的话就不会那么油啊，这个是用锅煎的，相对来说油一些。这就是煎了一个节瓜，开动开动。嗨，大家好，我是阿丹，吃完饭了，我们聊天时间到了。前两天的话呢，我就是看到大家一直在敲碗的这个清洁剂啊，就是我把贴图贴一下吧，好多人敲碗清洁剂这个问题，那我就跟老板认真的这个开团了。我前几天呢还看到一个评论哈，是我被某些人酸，说也是这个嫁来沈阳嫁来台湾的这样的一个路配，我被人家酸说我现在什么赚流量啊，什么开团呐，就是为了赚这个流量的钱。我觉得赚钱不丢人哈，我没有说啃老。我没有说向老公伸手要钱，我自食其力哦。我这个通过我自己的努力，我赚钱，跟我先生一起为这个家打拼，我觉得我是光荣的啊。我觉得赚钱不丢人啊，因为我卖的东西的话呢，也全部都是我自己用的好，跟大家分享的。那这个老粉丝的话，其实都知道我的这个地板清洁剂的话，是粉丝帮我联系到老板的，就是老板才来跟我做这个推广。那粉丝帮我搭了这个桥，我很感谢粉丝哈。这个是我一开始做很早很早以前了，几个月前吧，4、5月份的时候哈就做的这样的一个产品的推广了。现在的话就有人跟我敲碗说这用完了，说实话我也快用完了。那我帮大家争取到了，被别人酸没关系，我还是尽量帮大家争取到最划算的价格哈，因为我也会受惠其中啊，我也要买，对不对？所以说我这个团我开了。我不怕别人说我赚钱啊，我赚钱我就是什么君子爱财，我取之有道哈，不丢人。是这样的，它呢这个是 MIT 的产品，它是台湾制的。那这个老板的话呢，也是年轻人创业啊，年轻人创业，他以前是在做这个居家的这个消毒清洁这一方面的。那他们从疫情之后的话呢，他们就转型啊，就发现说更多的人家里面是需求说要做清洁这一方面，可是他们就是。人手方面的话，发现说没有办法供应不求吧，这么说，那他们就开发了这款产品。那我最早的用的话呢，是他家的这个清洁剂，地板驱虫清洁剂，味道非常的好闻，真的味道非常的好闻，是香茅精油的味道，完全不刺鼻，你打开你并不觉得它是清洁剂。再来的话呢，像原来小 Q 就是来我家的时候，他不会在地上随地大小便嘛，我都用这个擦地，完全不臭，非常不臭，而且不油腻哈。那他们家另外一个产品，我觉得很好，就是这个喷雾了。这个喷雾的话，它就是像我擦地的话，可能我就是地面露出来的部分，我可以擦得到。可是要是用驱虫的话呢，喷雾就是喷一些上面的柜子啊、沙发底下呀，就是那些我擦不到的地方。所以说这两个我是搭着用的，包括这个喷雾，我去露营的时候也会带。那我今天帮大家开团了，我把链接放在资讯栏里，大家可以去找。它现在有这个2个商品的团购，并且有加价购。我给大家讲，这个价格绝对比我一开始在他们家官网买的时候便宜很多。阿丹真的做到了，帮大家尽力争取了。那今天我们要聊的这个话题的话呢，就是，我的这个外公，就是我沈阳，我们叫爷爷啊，姥爷哈，他就是。在8年前，因为那时候我女儿快2岁，我把她带回来台湾。然后呢，当时就是跟我小阿姨还有我的这个外公一起来的。我小阿姨的话是因为癌症，我心疼她过得比较辛苦吧，就是也没说到处走走去玩玩，没有这个机会就生病了。那我就把她带来跟我外公一起。那因为我小阿姨的话就是舍不得让我这样付出为她，那我的借口就是说我要带我外公来台湾环岛，请小阿姨陪同。是这样，当时呢，我的阿姨跟我外公其实都是刚出院。我外公的话，因为90岁了，我姥爷90岁的高龄，所以说我们还在医院开了一个证明，因为怕登飞机的时候人家就是不让他搭乘什么之类的哈，所以我还开了一个证明。我记得我前几天打扫卫生的时候还有看到那一张证明。我的外公的话呢，90岁的高龄，可是他的真的是身体那时候非常的好啊，因为一点点小毛病开了刀，是这样。那出了院，我就跟他们一起来了，顺便把我女儿从沈阳接回台湾。
我刚才昨天的影片吧，我也提到说我妈妈帮我带到两岁之前嘛，其实我妈妈爸爸帮我顾得非常好，那个时候我小阿姨也有帮我顾小孩，因为我们是住在同一个社区，我妈妈后来买的那个房子就是为了方便就近照顾我外公外婆，就方便照顾他们，我老我姥爷嘛，所以说在我老我姥爷的那个社区买的房子，后来我小阿姨也买到那边，是这样。我女儿在两岁回台湾之前已经可以流利的对话，就是流利的表达她要说什么，可以跟别人对话什么都没问题。我先生被我女儿吓到，我女儿跟我老公讲说，爸爸我跟你聊天好不好，这句话呢我老公到现在真的还记得，他印象非常深刻。那个时候就是我载着我这个小阿姨跟我姥爷一起来的，沈阳叫小阿姨叫老姨，就是我妈妈最小的妹妹叫老姨，我老姨跟我姥爷一起来的。我就是安排了一次8天的环岛，当然我先生也请了年假就是我们一起着。我记得我带我姥爷去了日月潭，去了垦丁、台东、花莲，然后宜兰，这样走了这么一大圈。我记得我在垦丁的时候，我姥爷我记得看着那个什么海呀，眼睛就是放光的，我姥爷就一直盯着那个海面，然后呢他的脚是踩着海水，但是他并没有说换泳衣啊然后去游泳什么的。我的老姨是有下海，就是有换上泳衣啊然后去海里玩一玩。那时候我女儿还小，就两岁嘛，一看到那个我老姨就去那个浪花那边玩啊，她就一直在哭，真的一直在哭，然后就哭得很凶很大声，她可能觉得那是很危险的行为吧。当时两岁就是我老姨那一次的话也就是在那拍拍照片，然后后来就上岸了。那我姥爷的话呢就是背着手站在岸边，我记得一直往外看，我说姥爷美不美，后来漂亮漂亮，对，我姥爷就这样。因为我们家沈阳属于内陆，那我姥爷的话呢就更没有很多的机会去海边看一看。然后我们家附近的那个就是能去到那几个海边，我姥爷好像是去过营口的就是我们家辽宁省附近的这样的海边，它的那个海的颜色就跟我们台湾我们在就是桃园这边看到那个海的颜色差不多，就是黄色的这样，可能是因为沙沙的颜色，就是基底的颜色。可是垦丁那边的话不就是蓝色的吗？所以说我姥爷那个海面的话，别说我姥爷，我也很喜欢垦丁的海，像什么太平洋的海这我都很喜欢，真的我姥爷可以说是目不转睛的。我姥爷站在那儿他能站了半个多小时，他就是看，单纯的看，没动就站在那儿没动，站在岸边这样看。然后呢再来的话也是去了日月潭，我们也有在日月潭住了一晚。日月潭的话就是有坐这个什么我们还有坐缆车我姥爷有看了日月潭的那个整个的风貌这样。那因为日月潭跟阿里山对于我们大陆人来讲这是最初最初的一个印象，就是课本上有讲，国语课本上语文课本上有讲。那我记得我有带他们搭那个九族文化村的缆车，然后也有去九族文化村玩。那我当时我记得是在这个售票亭那边的话就是租借了两台轮椅我推着我小阿姨我先生推着我这个我外公，我先生真的没话讲就是说心甘情愿的帮我这个忙。确实我们家也就是跟我先生之间的关系真的非常好，我发现好像那个什么就是丈母娘都很疼女婿，真的这样，很疼女婿。你看有听说过婆媳关系不好的，很少有听到说丈母娘跟这个女婿之间关系不好的，对不对？所以说我先生跟我们家的关系都非常的亲近。然后呢我记得当时我们就九族文化村的话就是我女儿嘛就是我小阿姨抱着，然后我用轮椅推着，那我先生就推着我姥爷，这样我们就逛了九族文化村。那个日月潭我姥爷也是坐在缆车上什么的缆车我姥爷应该是没坐过，所以他也很开心就能坐缆车，他一开始有一点点小紧张我有看到。但是整个这一个行程环岛下来还到了最后一站，就到了我婆家，在宜兰嘛，在礁溪。我大哥就是我先生的大哥就是跟这个我外公握手的时候，他事后有跟我先生讲说90岁了握手还那么有力气老爷子的身体很好真的是这样。我老爷在90岁的时候身体还很好，走路什么的都不成问题，吃东西走路什么都很好。然后我真的是没跟大家讲就是我没有想到整个这个环岛这7-8天这样的时间，我外公对一个地方是最有特殊的这个感觉的，是我带我外公去了蒋公陵寝我们当时去的时间的那个时候的话呢还是可以入内去参观的，后来不是发生一些事情就是不能入内去参观了我姥爷来那个时候还是可以入内去参观的。
我记得当时因为我女儿太小嘛，我就没有带她进去啊。我阿姨跟着我这个我姥爷他们一起进去哦，参观一圈。然后我姥爷的话呢，我们就是从那边出来之后啊，我姥爷有在这个门口我们稍作等了一下哈，因为他那个是半点跟整点吧，我记得好像是这样，还是说只有整点有啊？是有这个卫兵交接仪式的啊，有这个耍这个枪啊什么这些表演。那我记得我带着我姥爷我小阿姨我们在那边有看这个表演。那不好意思哈，大家可能要纠正我，我不知道这个称为表演会不会不妥当哈，抱歉。就是有看这一段卫兵交接仪式，那我有留意到我姥爷的眼神，我姥爷的眼睛是稍微有一点点泛红的，我不知道他当时在想什么。因为我姥爷可能是他的那个年代啊，就是在那个地方的时候他可能感触是很深很深的。但是我没有去打扰他老人家，我没有去问他说的，哎呀姥爷你怎么了哈，我没有问，我就是看到我姥爷，我瞄了一眼我姥爷那个眼睛啊，眼眶是泛红的。所以说我知道说对于他那个地方意义是不同的。我姥爷回到沈阳以后，他也跟这个我们家的其他亲属就讲哈，跟我阿姨啊跟我舅舅他们就讲说的，值了，这一辈子值了啊，我这90岁的人了，我也坐过飞机了啊，我也这个去台湾看过了啊，就说我在这边的生活也不错，他也放心了哦，是这样。那我姥姥为什么没有来呢？我姥姥那个时候其实已经有点失智的状态，而且我姥姥的身体就是没有我姥爷那么硬朗吧哈，这么讲，所以说担心我姥在这个飞机上会有问题发生哈，所以说就是决定没有带我姥姥来。我姥姥后来也很生气，虽然说她也失智的状况了，可是她就记得说我姥爷那几天没在家，有的时候就是脑子还清醒的时候呢，就会骂一骂说的啊，那几天没在家不知道干什么去了我觉得也挺有意思。所以说我不后悔说带我老姨啊带我这个姥爷来这一圈哈，可能说实话我姥爷跟我老姨走的时候你们都想象不到，我姥爷有在我房间的床的枕头下面塞了5000块人民币给我，我小阿姨有在我客厅的沙发垫后面也给我留了5000块人民币，他们不让我花钱啊，他们不想让我花钱，这也真的是让我觉得他们对我的一种爱哈，真的是让我回想起来到现在我心里还觉得哎呀不舒服，就是你看他们不舍得我花钱，其实这举手之劳能花多少钱呢，对不对？7-8天他们是自由行15天的时间，然后那7-8天之后的话呢，后面就在我家整修，因为我说我老姨不是癌症出院嘛，她可能也没有办法就是一直这么大强度的在那玩。但是我老姨很遗憾，就是她在走的时候她就说了一句，她说哎呀没待够呢，证件到期了。好，所以说没办法，我老姨就跟我姥爷回去了。但是我很开心，后来我能听到就是有人跟我说啊，你姥爷回来说了啊，值了这辈子啊，也去看看你了，也去台湾了，也坐过飞机了，我心里就真的很舒服，觉得。好了，那今天就聊到这儿了吧。啊，喜欢阿丹影片的朋友就点赞订阅，开启小铃铛，我们就下次再聊吧，拜拜。